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现在到了内华达州，开始了我们拉斯维加斯之行。然后爸爸给一下景点，我们现在到了七彩石，好远。然后我们现在就要带 Haki 去看这个，我也不知道是什么景点，反正就一堆石头。网红打卡地。好，我们现在就出发了。出发，无敌。小妹妹跟大家打个招呼，嗨嗨。猪场出笼了，走喽！哎呦。小吴，你高兴吗？小吴第一次跟我们出远门啊！这就是传说中的七彩石，感觉非常搞笑。没想到这几块大石头居然有这么多的人来，给大家看，乌泱乌泱的。这几块石头，你说它好看吧，好像还行；但你说它特别好看吧，好像也没有。然后感觉全部是华人和印度人，好像大家约好了。然后我们的小吴，哎呀，小吴，无敌，这是艺术，知不知道？受一下艺术的熏陶，增加一下艺术细菌。无敌说我文化有限。你在找啥呢？我发现哈克已经趴下了。我发现哈克在阴影里趴下了，他找到了谁的一个大石头的阴影。哈克已走了有1分钟。哈克，嗨。起来了，哈克在这块石头的阴影下面，是不是？哈克，我们现在已经打卡完这个网红景点七彩石了，下一站是胡佛大坝。来，哈克补水。高兴吗？这么严肃的，到了新地方。无敌还是蛮高兴的。然后就到 Vegas 了，带你们出去看。Happy birthday, baby.